我给大家看一下鸟巢最后一排，然后短边中间的位置，舞台在这里，就是这样子。这个位置真的特别爽，看着，就是这个手机拍不出来这种感觉，我觉得任何相机都拍不出来这种感觉，就是那种一览众山小，尽收眼底的那种感觉。但是我如果真的坐在这个位置，我觉得我一定不会站起来，因为我腿软。这个位置真的太刺激了。想想到时候全部都是人，全部都是红色的，然后微光的时候全场都是白色的光，天哪！我觉得扛大炮的朋友们可以尝试一下这个位置，这个太刺激了，这个真的太刺激了。Why nobody fight? Why nobody fight? Why nobody fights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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? 这个就是我把手机放大到最大，然后看的感觉。其实这个相机拍出来会拍得更远一点，我实际眼睛看的这个远的这个程度应该是这个位置，但是它相机拍出来就感觉像是这个样子，就感觉特别远，但实际上还好，没有想象中的那么远。就是这个位置，他表情看不到，但他动作是肯定，就是幅度大的，他一定会看到的。比如说他踩那个音响什么的，是能看到的。然后刚才跟保安也聊了一下，就是舞台在这边，然后舞台的主屏幕应该是在正中间，然后左右两边各有一个，一般情况下来说是竖着的屏幕。然后我说，那跟这个屏幕就是场馆里面自己的屏幕相比，要大多少？他说比这个大很多，基本上有它2个大吧。如果是那种英雄联盟或者是那种游戏玩家，那个屏幕就超级大。演唱会的话也比这个要大很多，主屏幕的话就会更大了。所以我觉得看屏幕的话是一定能看得到的，只是说人的表情你要看真人是肯定看不到，除非你坐在最前面，那才能看到